好了，这一次呢，这个礼拜呢，轮的是沙罗。对，在被我攻击状况下，官方终于把那个四号进段给改成一周一周制了。好，不管如何，我现在第一个念头就是抽爆那个骚不要叫人家抽爆沙罗，对。就是把沙罗带回家，有点想要把夜叉一族全部带回家。沙罗胸部很大，好，这不是重点。好，那我们那个，废话不多说，就直接抽爆。这一次我五张跟猫玉前都还没有五星，差180片。啊，我们的猫玉前还好，不是猫玉前配周夫童子，那我就尴尬，抽周夫我有点好啦。两万人币到底会几抽抽到呢？我们一口气给他抽到到哈，沙罗第一抽660，五藏哦好，再六抽，第二抽，哦再来，第三抽，再来第四抽。再来第五抽，开始心有点痛啊！再来第六抽，再来第七抽，好多猫玉钱啊！再来第八抽，啊，越来越心痛啊！再来第九抽。沙罗，不要来！说不要来就真的不要来。第十抽，哎，真的要拼到保底吗？也不算是保底。第十一抽，沙罗。第十二抽，第十三抽。第十四抽，第十五抽，沙罗来了，十五抽，哦，跟我抽龙夜叉姬一样了。好了，我们恭喜我们拿到了沙罗。啊，那张我没有拍下来，刚刚好，可以直接先挂特选了，有没有？直接挂调查啦，直接给你秒挂调查啦，沙罗，为什么赤鬼插在中间啊？哦，因为龙焰叉姬跟赤鬼同时登场。好，他要洗面霜，我给他，惨了，没有木材跟布料，没关系，我用点不一样的。粉尘好了，粉尘豆腐跟金属小萌，哎，不要进，算了，宝石金黄露皮，这里还是没有改，真是官方用到现在还没有改。好，那我们来看沙罗的体质，跟我们把沙罗的部分给看一下。好，沙罗，那格挡是零哎。闪避很高，闪避比暴击还要高。足以扭，哪有一旦释放奥义就足以扭转局势啊？那个鄙视的眼神，小图都比较好看。好，我们来看高画质沙罗。好，那这边。奥义书啊，比较特别的是，全游戏唯一第一个有意志力粉碎的，跟第一个有夜之障壁的修罗印，是一个很强的技能，也不错，造成误伤敌治疗敌方两我方两名伙伴，武功很高，武功高的夸张啊，魔石洗炼没有修炼啊，修炼的部分啊，生命啊，武功有没有看到？武功很高。好，那
先不管如何，是不是有另外一个游戏声音啊？哦，没有，只是太小声了，再大声一点。好，那既然沙罗，那就是来玩这个啦。哎呀，不是打笔章啊，打表章。哎，我看他能不能直接单挑礼章第一关，好不好？我们看他挑礼章好了，顺便烧烧体力。我飞天王还没有五星，沙罗上 ，BS 野猪，然后就被干死，有没有？哦，沙罗血量比他还要高哎，区区野猪算什么？刚毅的肉体。射爆你这个死猫野猪，射不到，他射不到。耶，沙王，沙罗今天的表现还可以吧？我还没有升上等级，他是有看那个等级是不是？魁我已经五星了，勋我也五星了。虎虎我有五星了，范刚还没五星，可是我不想刷表彰，我不想刷一阶角，不赢五星了。接着小次郎刚刷了，易经查查，哎，孙氏我有五星啦，第二张不能刷，可是你第二张不能刷的话。你接下来就要刷第三张哦，好，我们来挑挑看啊，一定会输吧，十几等哎、欸，要、啊、帮我们叫队友嘛，来叫队友，队友是谁呢？当然是龙叶叉鸡啦，是温系耶，对阿妈爸。哦，夜叉姬要被射爆了，再来冲他小，好啦，不管，回去打前面的关卡。我不知道打什么关卡哎、欸，前面关卡就很尴尬啊。打礼章好还是打礼章好？不要管说有没有，管说有没有五星就好了。快打，魁五星，飞天没有五星吗？啊，没有五星。五六七，不五星，但刚还没有五星。去单挑吧，沙罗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一挑四。哇，惨了，好像有点凶猛。一滴，一滴。伤害自己。不要这样虐待沙罗，我们选一点正常一点。表彰就好，表彰就好，跟龙焰杀机一样。Three Pig， 一枪一个，杀到你们这群垃圾！老娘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怎么样？忘记沙罗的声音了。他夸奖我。干，我再来管阿小。老娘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怎么样？这边啊，沙罗太难配了，沙暴你们这群垃圾，哼！抽烟有没有？
照常。哈哈哈哈！干，在干啥？我在干啥？垃圾圈。哈哈哈哈！我去看一下沙罗的简介好了。忘记不知道沙罗感觉完全没不见了，太久没配的关系吗？夜叉一族，夜叉最忠实的部下，个性表里反差极佳，在人前像女魔头，那就要那种女魔头嘶咽撒喊的那种声音，在夜叉王前面像个熟女，那就要那种就是把她声音压进来变压温柔的概念，被赞美后又情不自禁流露出少女般的神态，三种形态有没有？族人被屠杀。他夸奖我。老娘看到你就想吐，老娘看到你就想吐，看到你就想吐，吐懂吗？吐啊！垃圾！哈哈哈哈！去死！去死！一群废渣！他夸奖我了，他夸奖我了！死掉了！乔夫于座，他讲什么？野猪的那个，看来沙罗比较弱一点，怎么办？忍之六打不赢哎，那打之七好了，单挑虎虎。哦，我知道当时为什么他会赢。哦，不行，这打不赢。为什么沙罗体质比较弱啊？因为他是后排标手啊，所以刺客就。虎虎砍不到，老娘看到你就想吐，真是垃圾！一个降格挡，一个降法爆，有没有？惨了，那个真空斩必须躲过。哈哈哈，确实，一群废渣。哎，为什么插技就可以，杀我就不行？不行，那个有点气虚，这算气虚吗？哦靠，这是李章啊，我打的是表章啊，刚刚他妈一直拿李啊，直接打啊，来看打虎虎打虎虎，好像八等，怎么会是八等？原来是难度难的一级。哈哈哈哈，比较不像女生的。哦，虎虎被射爆，零伤害。哈哈哈哈，垃圾全部死光光啊！哈哈哈哈，哈。最近特别累，算了，不想配音了，配音配好累了，我们不知道自己在配哪些。最好记下我来是不是怕白痴啊，就是那个啊，他夜叉王夸奖沙罗的那一段剧情，他夸奖我了，他夸奖我了，他夸奖我了，哇，沙罗今天的表现还可以吧，
而且她本身就是一个拥有三态的女人，所以你要除了依照她那种个性会有的个性跟长相会有的声音之外，你还要去配她配三态，神经病哦、喔！王涛哥，我觉得他要犯去了。这个在跟他网错误的配音。哇、哦，三星攻速那么快、啊。所以其实夜叉王依照他的个性是，涛哥，我觉得他要犯去吧之类的，而不是那种带有那个嗓音那种吼大叔型嗓音吗？哈哈哈！确实，一群废渣。然后就那个。动如山，那就暴击。确实哎，一群废渣。哎，沙罗有点类似双马尾，双马尾控可以。白痴，你这个人啊，早就丢到早跟垃圾一样了。哈，啊，老娘最看你不顺眼。怎么样啊？老娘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怎么样啊？就是看你不顺眼，亲爱的我，快点吧，看你不顺眼，怎么？想挑战夜叉一族，蟋蟀啊你！蟋蟀啊！沙宝，你这个垃圾！我其实一直带着那个喉结的嗓音，一直想要把它压下去，压不下去。所以，如果把喉结的嗓音压下去的话，可以更娘化一点。对。偏偏我最近睡眠不是很好。哈哈哈！确实，那群废渣。想挑战夜叉一族，蟋蟀啊！垃圾全部死光光了，哈哈！哎，我想来看战败画面，可是我想我知道有个方法可以看战败画面。李章杰龙宫八，这应该可以。如果我用横坦的舞者，飞天晚行不？然后配上沙罗跟小薰来，这样会不会杀死人啊？我怎么有种会杀死人的？会杀死人啊！飞天晚不要啊！不行，沙罗杀不到人。而且会有个风险，龙王一拍下去，我杀我就不见了。杀我一定会被暴击。第二天怎么看战败画面？还打赢了哎、欸！不行啊，不能看战败画面，要去看战败画面。还打赢了。
那小勋太痛了啦，那小勋还灌修炼呢、欸，怎么看战败画面啊？要撑住，撑到最后一秒，这样让我想到有一关。杀死不一定，沙罗七等，为什么七等？拖到时间到，你又不能让角色死掉，因为这是一个很难控制，到底有哪个关卡适合那样子。而且后排不会有事的，然后你前排也不能太痛的，后排不会有事，前排也不能太痛。舞者。吹，哎、欸，这个不错，九十等应该把他们打死吧？不行，这因为有术士就不行。你要那种全部打近战的，不行，有刺客也不行。这里刺客也太多了吧？有术士不行，有刺客不行。我记得这边太多刺客跟术士。刷这边的小猫，这个倒是可以，可是那个一吹撑得住吗？十二张啊，是啊，一吹撑得住吗？一吹确定撑得住吗？好，撑不住。杀我死了。
龙宫城，我一开始记得是两个剑士。哎、欸，有有有有有。沙罗瑟，沙罗瑟的道人。对，他射到了。不要开枪！不要放我家杀我！干！有事没事开玩笑，插花小。舞者不好吸掉是怎样啊？说好不肯杀我的嘞！不行，一推伤害还把他们打死了，一杀我又死一次了。血量太低了，在后面太容易被喷了。算了啦，今天沙博影片就到这样了，不好玩。一开始你看这游戏很尴尬的地方，你抽了钱，你花了钱抽了角色，然后好不容易觉得说，我要来玩一下，干，然后你就发现没有东西可以玩。新角色你必须养起来，上好装，拿来推图才有用。对，然后你也很难去看到战败画面。其实这样放一定会出事的啊，一定会出事啊，一定会出事的啊。有人说一定出事啊，一定也会死啊。一个单挑他们两拍影片，我想想看，把沙罗穿上最普通的装备，那种梭罗装，然后挖一整排是闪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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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外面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画面很好玩，做做做做装做装。
因为没有坐庄不能塞魔石嘛，那就很无奈啊。哎，等一下，那这样会不会变很好玩一件事情？那种比较难的关卡都可以用一只沙罗挑完了，然后因为伤害太低打不死，就可以看到对面那个，这应该合理啊，因为防具没有限制，你要装多能装多少级的那个啊。好，都拍完了，那就把修罗装放上去。然后闪避给他冲到那种很北极，等一下闪避咯。哦，这个应该很经典。哇，八的有1400还34闪避，干你啊！八的有4还34闪避，这个好玩。我这闪避比你金乌凤凰要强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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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吗？我觉得沙罗会把他套死，怎么办？太惨了，沙罗会把他套死。他套不死的原因是因为沙罗扛不住。靠！感觉摸都害人，一吹啪啪照，哎呀，这飙车有毒啊！快跑哦！干，差一点打输了，这是太好玩了，400多闪避，你觉得是他小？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！哦，好像选太难的关卡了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没关系，我超高闪避，我超高闪避，霸气，太少了吧。败，不行，他活着战败也太难了吧！活着战败这么难，撑高那么高的闪避也不行。
啊，真的不行是不是啊？来啦，没送啦，该隐命搞定背了来呀、啊！啊不要太该隐，该隐在武道馆上。我操啊，那八练解逃了来啦，鸡巴小，妈的，我就史上最高闪避低等沙罗。这闪避有毒！我制造出那种，他可以闪得掉，可是他不会，哦，怕摆脱闪避。可是他也打不出伤害那种状况，然后就会造成说双方都还活着，可是输了。其实任何角色都可以这样做，因为不行，站不住，九好了。杀死了！喂，这样就被杀死了。敌人太多，他还杀不死，是这样吗？好比说这样呢，闪避再高还是会被打到，不行，杀死。那王冠。再一次，把他们干掉了，当时怎么会输的？谁跟我讲会输的？喂，沙漏太强了，九等一跨等打有没有？闪避多成这样，害我有点尴尬、啊。哦，这个倒可以。趴死！成功了，成功了！我都忘记这个超猛舞者了，狂狮子有没有？我们快一点！找到那种低等神官了，我都忘记每次打那个舞者杀不死啊。对啊，他每次这样他玩了哪一口，太夸张了。
想要看角色战败的话，每天在同等级近这样接近的地方的方向呢，去用高闪避来撑过伤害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找到死无关这种地方啊。啊，那个轻微这张不快要他要杀死。好，要打输了。沙罗掉哭不哭？哎，这个好漂亮，这好漂亮，这好漂亮。然后突然间觉得，哎，其实龙月杀机可以这样子玩。杀机，你在哪里？我怎么看不到你？我来帮杀机拍一波。然后呢？把沙罗的九桃拔出来，然后帮叉机上一套罗刹装，我们就可以拍战败画面了。修罗啦，那个是因为沙罗可以补血，叉机没有补血可以吗？啊，其实可以做防御的鞋子跟哦，不行，等级不够，想出来穿了100多段的防御双防有没有？然后就可以看到那种高血量、高防御，可是却没有输出的东西，输出的角色都有颜色啊，好真耶哦！然后一整排从22闪避变成800闪避。小心，因为太痛了。老实说，好了，我们有800闪避的龙焰杀机了，要修高，不要粘好了。哎，这是沙罗。没有闪避就被干死，有没有？有闪避就不会被干死。不行，闪避太低了，他是太低了，他生命。不行，我需要一个沙罗帮忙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哦，去沙罗冲暴击。哦，其实他挖洞也很简单嘛。哇，伤害掉了他几下。撑不住。我决定帮沙罗挖三排洞。命中暴防破击，命破暴。最好命中
也从罗刹那边拔好了。最好命中从，最好暴击在浮游身上。然后最好啊，从也从命也从这边拔命中好了。破防呢？后面小说还没破防。豆腐，拔豆腐好了，先拔豆。好了，那我们替我们沙罗上上超猛的命中暴击跟破防，甚至可以踢茶几补血。我们可以这样玩了，一定要看到叉机的那个 PP 啊，不是？我要不要给叉机上防爆啊？可是他有没有被暴击过啊？闪避高的状况下还可以是防爆的，好像第一关对吧？哦，这最恐怖了，这个好玩。杀我，射爆他们！哎、欸，休听啦！大侠，大侠，等一下，为什么加个破，加个暴击又有伤害那么高？屁嘞，加暴击又有伤害那么高啊、体力快没了，找那种有那种超级般的奶坦好了，不要暴击好了，不要暴击跟破防好了，可是不要暴击跟破防，他有办法那个吗？快速奥义吗？刚刚就是没有办法快速补血，所以才不行啊！怎么我刚打的是李章吗？怎么表彰突然间变很简单很多？搞不好人家是李章。这应该是李章啊，干李章受不了啦！干，沙漏怎么变那么强？沙小，这样玩小哦。鬼族的恐惧，为什么杀我可以突然间变那么痛呢、啊？这跟我想，为什么变那么痛？啊，你连这个都可以打那么强，那我可以把你推到暴风衣好了。二十等，我看你怎么。等一下，我主要是要让龙夜杀鸡活着。不是九等实力吗？都爆干净！三个模式太鸡掰了啦！不，斗王平，来，BOSS 打 BOSS，
后面没有个虎是撑不住了。那你怎么这块又把沙罗给操了？那怎么玩？前排捕尸，前排捕尸会把他们操死哦，不行哦。没有那种低等捕尸啊，在玩啥小？干，中枪就死。整条血都被我玩光光了，以为这么小啦。装个魔石就爆干枪，沙罗是怎样啊？看不到差距战败啊！沙罗他妈操差距呀！我沙罗他妈差距秒了。玩到没体力，好了啦，受不了啦，就这么长影片够看了吧？好，我们最后我们抽了五张，但那个猫咪拳到底抽了多少片呢？我抽了接近快30片五张，猫咪拳是从440出头片变成了，啊？我抽了60几片猫咪拳。哎，以后金单金脚叉60几片，得一脚叉30几片了，你想要抽一只鬼族，你就连续15抽，你就可以抽满了。好啊，那就先到这样啦，不然呢，就试不出那个啊，战败画面啊，这游戏真讨厌。啊，就不能来多一个什么人物拥有角色之后，你就多一个什么图样情报，然后什么？有战败画面、战胜画面啊，奥义啊，你来这两天奥义书、奥义夜路死苦，就嘘，然后就会打三下，然后就一个木人装在那边，啪啪啪，然后封盾啊，就是范围，你就给他封盾转不见之后呢，就会发现说那个旁边木人装会被晕眩，哦，封盾不会，大喝，封大喝哈，然后说旁边木人装就被晕眩。然后威吓之印，你的图片做出来，战胜战败啊，多好啊！好啦，我觉得做这个很，你们很辛苦，就是了，那再说了。现在有更多问题要处理。好，今天就先到这样了，谢谢，拜拜。